ご覧の番組はシアオシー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ウルトラーダッシュ Z3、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正価格。早く正価格を買いに来てください。Frodo、百年欧系刹车品牌，得您信赖。耶、来喽 ！BD 后叉啊，不就限量300台，好不好？我们本来订了2台，没有订到，好心的粉丝朋友转单，原价转单让给我们，所以让我们有机会。要不然我本来想说啊，买不到就不要试了，反正我本来后来也没什么兴趣，灭火了，本来生火，后来灭火了。那2022年 BD 后叉电动车嘛，201匹马力，27.2公斤米的扭力，0到100是7.5秒。然后先看一下外观。好不好？因为是电动车呢，所以它不用水箱护罩。哎、这好像是镜头，有没有？它的雷射应该是藏在这一条里面的。那天雨大的时候就侦测不到了，合情合理。所以它这里都不用开孔，有科技感呢、啊。可是我觉得我很不喜欢这个，就跟那个台抗一样，这边弄一个黑黑的就可以过来啊。它这个面积真的很大，但是它这里你看哦，它有开了一个大孔，这应该是空气力学吧？我在猜。哦，它防刮材质面积真的瘦多哎，里面我记得是三颗灯吧？好、哦、啊，眼睛细细的就很锐利了。这里有做一个很像以前我们在改车在贴的灯眉，这用力一点应该就拔起来了。这其实很简单啊，手伸这样暴力一点就拔掉了。这有点像以前那种灯眉，然后这边还做了一个黑色的钢琴烤漆，这是它大灯的上缘，很像灯眉啊。已经是我们前一集有开了嘛，我有讲它的那个水箱架啊什么，有做两只可能强化保护它的马达电动机，好，那个我就不再多讲了。当然它的底盘我有去看过它一些规格啦，它的底盘的框架针对电池的防护也有下功夫去做，因为真的怕撞到起火燃烧什么，所以它电池的框架也做了强化的保护。好，再来一个，我们就看它的铝圈啦、啊、18寸的铝圈 ,Yoko 河马，诶，果然是头台在用2356018，然后这个是一个铝圈盖，所以它里面是铝圈，铝圈的外面再加一个铝圈盖，一般是铁圈铁圈盖嘛，对，它是铝圈铝圈盖，它是要保护吗？还是空气力学？我想把它拔起来，阿呆，哎，还拔不下来，很紧呢。有锁吧？没有螺丝孔啊，哪有锁？从中心盖那边锁。中心盖也没有盖子啊？哎，有。哦，哎，我们回去把它拆下来看看里面是什么，好不好？我是蛮想看看你为什么要盖这个东西的，好不好？也许是有含义的啦，我是不懂。好。回去了，有没有很简单吧？徒手，然后侧面真的还蛮像这个整个侧裙的比例，就跟 RAV4 真的很像。它比 RAV4 长也宽，但是矮，车身比较矮。唯一有一个差很多的是什么？你知道吗？轴距，它轴距很大，我记得2.8米，回转半径5.6米。因为是电动车的关系，你有没有发现它的前轮啊，其实可以坐得很前面？你看差这样而已，一般的车是做不到这一点的，因为要放引擎嘛，所以它马达比较小，它可以整个前移之后呢，就可以释放出很完美的室内空间。那充电在这边。按下去，哎呦，靠背那内，你来看，你来看这边，哦，呼呼，那这整块好像跟这都连在一起的啦，有个快充，一个慢充嘛，哎，我要先开上面，再开上面，好不好？哦，有一个东西我很讨厌，他到底为什么要？我等下强迫症，阿赞，你知道我要表达的吗？你说什么？中间就是对，为什么要把它切成两种材质这样？嗯，我是看不懂哦。哎、欸，会不会锁啊？这个，这会不会锁？锁锁看。哦，还有摸门哦。锁起来了、啊。好，我来看这里有没有锁。哎、欸，有。有哎、欸。哎、欸，可是硬搬还是搬得开啊？你、欸欸、看这风多大，来，多大了吧？好，会锁，会锁，会锁。好，很棒。哥啊、哦，我上次有看到一个很好笑的东西，你看，我开门哦。嗯。哎、欸，你看它是这样哎、欸。嗯空的，连钥匙盖一起起来，有没有？还蛮特别的。你那天没发现，对不对？没发现、欸。那天我开门，我就看到，我就噗嗤笑了一下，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对、啊，蛮特别的。蛮特别的。好，他就这样，蛮有趣的。哎、欸，我看他这侧裙会不会跟那个 CC 一样？哎、欸，比 CC 稳呐、啊。哦，这比 CC 稳多了。啊，这边这个角度也很像 RAV4 啊，这有点酷背的设计啊，就斜背。啊，没有雨刷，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讲都讲空气力学啦，可是就是没雨刷，因为电动车空气力学很重要，它牵涉到你在巡航的时候。真的是会影响到你的节能跟你的耗能，好，所以空气力学在电动车上面，他们是真的要下一个苦心。好，这边一只小尾翼，好，然后它有脚踢吧，啊，后车厢还不错，这边有做一个给你放充电器的啊，我们刚充电器没收起来，我是开车那边后面冰冰球，然后一样三角牌一样没有加，我就讲了齁，这个在这边。如果往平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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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气机，它这边有做挂钩，可是我觉得这挂钩怪怪，太外面了。对你挂在这边没痛快吗？我这就我靠，我们在这边那挂，这挂臭豆腐门关起来更有机调。好，然后这就跟一般的这个遮阳帘，然后后面半把也几乎都是防刮材质，两个雷达吧，哦，那后面一样贯穿式的。哟，今麦都写在贯穿式的，它会亮吗？我去踩，有亮吗？你开一下大灯，开大灯，开大灯才会亮，关掉，关掉就没有了。好。单电动椅没有记忆，腰靠呢有前后没有上下，不能调你的腰高低。比较特别，门上有两个杯架，头躺会做这种杯架。哎，看，这我上次讲了，他就有做，这台就有做了，好不好？隔音。哎呀，内里再做一层嘛。好，然后门板上面就是钢琴烤漆加一个，这算什么？银色的饰条。我觉得这很突兀，你觉得吗？阿呆就打拍啊！我上次直播我讲这，我觉得像蒙阿伯啊，中间一个圆圈圈，然后写姓氏这样。好啦，这设计啊，设计感啊 fine。好啊，方向盘盘径我觉得蛮小的。那功能键就是右边都是跟车的功能，左边就是这个音响跟面板控制。我的高度，现在我的椅子是调最低。那我如果是坐这样子的角度正坐，仪表板我没有遮到。那你来坐看看好不好？你说你现在的姿势吗？对，你摄影机放在你眼睛的地方。眼睛的地方遮到了。遮到了，那你椅子调高。哇，看到了，完全看到了，这么高呢？看到了，对不对？看到了。多高？你不要动啊。你再调回去低的，原本是这样嘛？你现在遮到是不是？对啊。好，你现在椅子最低嘛？嗯，现在最低。调高，调到你看得到为止。好，我看到了，但是这样还是有点擦边哦。哎，还超过一个拳头呢。所以可能有人会觉得这样就不是驾驶姿势了，对不对？就方向盘要在往上，这太低了。哦，方向盘如果在往上又挡到了，就这样又挡到了。那往前推呢？往前推就又太远了，又太远了，所以这个要调一下哦，所以是不好调，嗯，就是要调到又要看到又要符合你的驾驶姿势是有点困扰的，对，好，就跟大家分享一下，身材比例有关系吧，跟身材比例有关系 ，OK， 就可能要调一下啦。那我的身高我是觉得我 OK 啦，我看得到啦，我开车是这样嘛，刚刚我开车是这样嘛，对我是看得到的，但我如果要舒服坐的话，下缘会挡到。然后它这个就弄塑胶，弄玻璃，没有手套箱，哈、哦，它、啊、这个跟 HRV Honda 的一样，这里做空的，还蛮方便的。你看我可以放我的小包包，好、哦，实体按钮只有四个，温度控制、跟风量控制、跟风向控制，实体按钮就这四个，剩下就都是触碰的。电热椅、电热方向盘，而且自动，好、哦、像台湾用不太到。有一个比较重要的，这个按下去以后后面不会有风，好、哦、啊，这三个还有实体按钮，是这一台的，声音大小声跟它的电源。好，这个面板寸数我觉得还蛮刚好的。好，这钢琴烤漆你看，我刚按 P， 这已经指纹了。这个我跟你讲，以后就是无限的指纹。你看有没有？这新内内，我们才今天开第二次而已。对。好，有无限的指纹就会留在上面的。好啊，按钮就是电子手刹车 ，Auto Hold， 跟我们刚刚讲的踏板的回冲，电动动能回冲 ，Eco Mode， 好 ，A View 就是我们刚刚在切换视窗 ，Snow 雪地防滑关闭。好，那它这很有趣，包皮退下，啊。好，我刚刚一退下呢，瞬间那个手刹车就帮我放掉了。好，然后你按下去往右转 ，B 档，按下去是 N 档，停车 B 档。哦，我觉得还蛮有科技感的啦。我认真讲，这个我觉得算蛮有科技感。这边两个杯架，然后这里有个小小包放笔放钥匙的，然后这个可以往前推，最多这样，还会露一个一点点小缝。这强迫症立马都没掉，你要你就给我关死。哦，按不要紧了，就单卖港喵。好不好？然后这个搬起来蛮深的，然后有一个盒子可以拿起来，好，里面什么都没有，空空如也。椅子我觉得那天回来坐，我自己觉得不是特别好坐啦，我觉得舒适度普普，要软不软，要硬不硬，支撑性我觉得普通，中间有打洞自己看。但是这个车工，说实在，日本的这个车工也不是特别好哦。后座我觉得真的蛮大的，而且我跟你讲，后座我没有看到这拉链，哎，这160万呢，而且它这个你看。啊，这个缝边真的其实蛮普通的啦。我有点吓客说，竟然这不是全屏的，它有微微的哦，可能2公分左右吧，蛮意外的。我觉得它应该是要全屏才对啊。好、哦，有两个 ISOFIX 啦，两格都有。有一个地方我也不喜欢，就是这边留空太多，我不知道为什么看怎么看怎么怪。上面呢、啊、不那么高，不得对，就是整个留空太多，然后给你两个 Type C， 然后就这样啊。这边有看到拉链，有没有？你看这个折边其实缝的都完全扭到的。好啦，我们去聊猫啊，
欸，可是你不要说我们太鸟摸，这也160万的车呢，不是八十万呢。哦，可能它都用在电池上了啦，我不知道，可能它科技很进步，很棒啊，所以花很多钱在科技上，我不晓得。好，啊，两个出风口也小小的而已，然后可以关起来，然后门上面一样是两个饮料的位置，然后哦对，椅子可以调两段的样子，好，哦，挺跟更挺，它不是躺哦，哦它是挺，还有更挺，然后趴下来没有平整啊，稍微斜的，不是平整的。它椅座不能动，中央扶手放东西的，两杯饮料没了啊，空间还不错啦，高度也还不错，乘坐感呢，感受一下啊，哦蛮挺的啦，我现在是最躺的，平时都蛮挺的。哎，欸，你看那种科技感，就是都要用 LED 灯才有科技感，不能用那种卤素黄黄的，你知道吗？至少不像那个厕所的灯。好啦，还 OK 啦，有点挺啦，不过空间上是 OK 的。好，弄塑胶啦，就弄塑胶，黑天棚。哎，欸，看完了呢，我们是要出发了，好。出发，看完了。ウルトラダッシュ Z3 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正価格。早く正価格を買いに来てください。Brodo 百年欧系刹车品牌，得您信赖。要从哪里说起呢？好了，我等一下看一下，跟大家分享一下感觉啦。因为啊，我那一天，我们当天从高雄就直接杀回来，当时充饱电的里程是340，停在那边的时候是340。好，停在那边是340，然后那时候我们用 Google 测量到我们公司的里程是354。那我们本来想说应该会充电，那就充看看。哦，没想到，没错，340就是真的是340，差不多准的吧。差不多，对，当然我们没有开，那时候没有开电能回充啊，动能回充啦，但是呢我觉得开动能回充很不舒服，我现在把它开下去好了，哦，马上觉得你的速度被限制住了，然后呢我现在在市区开50几公里，我放油门马上就会有不舒服的刹车感，其实这种感觉在我们那时候的特斯拉上面也有，但我觉得这个动能的刹车感比我那时候开特斯拉的感觉还要更强烈一点，所以我不认为在市区开这个动能回充的系统，我不觉得是可以常态性的使用。你看，像我现在在市区开30几公里，哦，那我只要稍微一松油门，哦，阿呆整个镜头都往前晃了，对，都往前晃，所以这会很不舒服啦。所以我现在要把动能回充关掉，因为我真的觉得它不是一个可以常态性使用的一个功能。那我先讲一下这个开起来的感觉。基本上我觉得 Toyota 这个电动车它设计的开起来跟我想象不太一样，我本来以为会是开一台大台的高尔夫球车，我实际开了以后我发现这个是值得称赞的地方啦，也不能说像高尔夫球车就是不好，可能是我们自己，我自己不习惯开车像开高尔夫球车的感觉。像我那时候在试台抗的时候，就我一直很在意说这个电车到底开起来的操控感像不像一台油车，当然电车就是电车啦，你要它像油车也很奇怪，哦，那可能这个也是我们自己的习惯性的问题，好不好？下面所有言论都是我个人的感受，哦，不代表每一个消费者，所以我觉得它的包括它的油门反馈，哦，它并没有把油门呢设计得非常的轻盈。我电动车其实没开过几台嘛，Leaf 跟特斯拉的油门的反馈感都是比较少的，那这个 BZ 它的那个油门的反馈感是比较重的，第一个让你很直觉的，不会让你觉得，欸，真的是很像高尔夫球车的感觉。你知道那种小时候在开那种电动，你有没有开过那种小宾士啊，小什么，好，或者是你去这个有一些风景景区，不是有那个熊猫会这样走路的，对，或者是我们去这个计程车博物馆开的那个碰碰车，好，那种踩起来那个油门是没有反馈感的。所以你的油门没有反馈感的状况之下，我形容那种高尔夫球车的感觉，第一个就是这个油门的反馈感。那这个上面是没有，它是有做一个阻力，哦，它有一个还蛮强的阻力给你，所以它的油门我觉得它有刻意的调的比较重一点点。201匹马力嘛，27.2公斤米扭力，0到100 7.5秒，它开起来不会让你觉得非常的暴力。7.5 秒其实很多油车也差不多，现在有涡轮差不多都是这样的，哦，所以它只能算是一个顺畅的状况。那我现在开起来我觉得蛮有趣的，因为它的方向盘我觉得盘径
还蛮小的，所以其实在过弯的时候开起来是有操控感的哦，神奇了吧。然后它的长度宽度呢都比 RAV4 稍微宽一点长一点，但是它比 RAV4 还要来的低，所以呢其实过弯的时候它的重心是低的，E T N G A 的底盘哦。那爬坡我刚刚其实很舒服，我刚刚在讲话的过程中，其实我们进来爬坡，我的油门的踩踏的这个深度啊，其实都浅浅的而已，爬坡力道非常的足够哦。但是过弯我觉得还是会晃，还是会晃。不过我觉得有比 Toyota 的汽油车来得好了，快速度快一点，下坡过弯，下坡其实有点冲哎，冲一小格，五分之一吧。好，下坡我们现在是均速在45公里。他大概冲了五分之一的，然后隔音啊，我觉得隔音还不错啊。为什么昨天那天直播收音，很多人说隔音不太好？我觉得隔音不错啊。可能因为那天下雨了。哦，那天下雨了，风又大，风又大哦。对，我觉得隔音不错啦，其实就是很顺的一台车啦，就电车，然后开起来我觉得还蛮 OK 的啊。我只是对于它的一些地方不是很满意而已。广告行销手法嘛，我觉得不是很喜欢。还有什么？跟车。哦，跟车哦，跟车我们那天也试过了、欸。下雨天真的跟车要注意，不是只有 这台车啦，每台车应该都要注意吧？对，下雨天是真的有机会会误判，蛮危险。所以有一些车种，它在下雨天的时候，它会直接就是不让你开啊。那天其实这台也有啊，就说这个可能受到太大的影响，所以它不让你启动跟车系统。但是呢，在它不让我使用之前，其实已经有很多次的误判了，所以我觉得它应该更提早的不要让我开。对啊，要不然我都已经撞到之后。你才跟我说你不能开了，那我觉得就太晚了。我觉得他应该更提早就要提醒我了，就不让我用跟车这样就好了，而不是说我已经好几次已经快要撞到了之后他才跟我说，哎、欸，好像太严重了，我好像不行。他可能有在撑的意思，啊，就跟阿呆一样啊，不去看心理医生，一直撑。我觉得应该还 OK， 我还撑得住，对，但他真的受不了，应该提前预防，提前告知。然后我们现在爬坡，我油门稍微踩重一点。它其实电动车比较可怕的地方，就是你油门踩重的时候，你会看到那个里程数减少的蛮快的，所以来过弯一下。哦，力道很好哦，而且它还有一些那个哦，它会侦测自行车行人的提前的那个通知的系统，它会通知啊。有些都只有车流的预警嘛，它好像有自行车、机车行人预警都有。然后这个宽度好像是100度的样子，这叫什么 TSS 3.0 啊？其实 Lexus 就叫 LSS 3.0，我印象中是这样。啊，其实好像是一样的东西，加速真的有电动车的感觉，蛮快的。我要试一下它过弯。轮子声音出来还不错啊，极限还蛮高的，然后过弯其实稳定性很好，真的感受得到那个底盘的稳定性啊，真的多了那些电池压在那边真的是有差，重心比较低，对，重心真的是蛮低的。也许我开 Model S 是太又宽又大又高，那我开这一台其实没有我之前开 Model X 那种过弯觉得很可怕，好像我觉得我会翻车的那种感觉啊。虽然人家说那个是不会翻车的啦，我在提醒，只是我感觉快翻车。所以底盘的这个悬吊的设定上面，我觉得 BZ 是做的好的。前面麦花臣嘛，后面是什么双 A 背是不是？所以我觉得它这个悬吊系统做的还可以，而且是舒服的，过坑洞的余震是少的哈，已经没有以前的那种我们觉得Toyota车很浮的感觉了。那当然，因为它电动车，它重心比较低，我觉得这个也是合情合理的吧。当然，轮胎更宽更大会更稳定，可是问题是因为它还要考虑到它的节能嘛，然后视野还不错，你看这个，好，它 A 柱其实看起来的挡住的视野是少的、细的，所以我觉得视野还算 OK， 但是后挡的视野就小了。好，它有点小小的斜背，像古背这样，所以它后面的玻璃其实蛮小的。我觉得以这样的休旅车来讲，它的设定来讲的话，它的操控啊跟那个晃的感觉是少的啦。好，整体上操控就是顺畅，然后我觉得悬吊的设定还是偏软，其实你感受得出它的悬吊是软，只是因为它的重心真的比较低，所以没有那种摇晃感这么严重，可是还是有的，它不算 Q， 我觉得这不能算 Q， 这还是算舒适型。然后它这个有红色的30，有没有？就是它侦测到旁边的牌子，你如果超过那个30的速度的话，它就会亮红的，因为我们现在30几，所以它就会亮一个红。
红灯，它会去测旁边的路，那个叫什么？侦测那个卫星的，还是像 Focus 那个？啊，它这应该是卫星的、哦。我操，好了，反正就是电动车嘛，好不好？这是 Toyota 在台湾第一台电动车嘛，还有进步空间。我觉得电动车如果有一天可以做到这个一台100万以内，就 OK 了。所以电动车要到我啦，我可能还要在这个多多跟电动车熟悉一下，现在还不能很完全的接受。对，外面隔音还不错，里边隔音还不错。哎，喇叭包什么声音？按看喇叭。哦，正常。爆屁哦，正常而已哦，哦个小。比爆利亚好啊。哦，比爆利亚好是。爆利亚冰冰。对啊。跟马驹一样。好啦，那这个充电的问题我们就不多做讨论了，好不好？这个充电的问题就慢慢的，大家会越来越解决。好啦，那这今天 BZ4X 开160万买一台 Toyota 电动车，回来跟大家分享。好，喜欢我影片要记得订阅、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拜托诶，订阅写。我最近开这台新飞行车，跟大家分享，这个给我们流量就好，给我们订阅就好了，我们要。不多，只是这个好，没有让你付钱，订阅按下去，下次见，拜拜，拜拜。哎、欸、呀，到我家你一招，我刚想到，以后有没有？虽然你现在没有女朋友，以后女朋友吵架把你赶走，假设你们住在一起，他说你给我滚，你给我出去，你说好，那我可以收我自己的东西吧，我东西收收我就走。哦，他说好，那你就把他抱起来，把他打包走，哎、欸、对，就好了，就很好。哇，看赞 ，man， 然后再拍手，和好了嘛，和好拍手啊，啊不是啊，和好啊，有错吗？你笑什么？ウルトラダッシュ Z3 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正価格早く正価格を買いに来てください Frodo 百年翁系刹车品牌得您信赖